木龟这件作品是冰种飘绿花，牌型够大，花色自然灵动。如果切2个方牌，花色会不那么自然舒服。山水类似于宋代小饼画，上下两端仿古回纹做牌头，主题田园风光。底部设计为老者扛起锄头，牵着牛，走在乡间小路奔家归。小溪流水慢悠悠，远景山坡和房屋，日落而息，田园牧歌，人生佳丽，轻松惬意的生活方式。古人所云：贫其味，惠其意，民其志。山水是我屋的传统吉祥话，它的自然精神与文化价值依据现代的生活方式，通过新思想、新技术、新工艺，结合当下设计雕刻，融入东方美学之中。